打呼噜是睡得香吗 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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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我们正常人睡觉的时候呀，呼吸是均匀，而且声音很微弱的。那么打呼噜就提示了我们睡眠时呼吸的顺畅。1965年的时候，医学专家发现了睡眠时候的呼吸暂停现象，并且随后确认了这是一种病，病的名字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简称就是 OSAS。既然是病，那就要治。最早的时候呀，医学专家们治这种病那是非常的可怕的过程，因为要进行气管切开。随着现代医学的不断发展，我们可以用最简单、最方便、最快捷的方式就可以解决这一疾病，就是使用呼吸机。而且科学研究发现，有相当一部分比例的打呼噜的人群，慢慢的发展都有可能发展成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。如果不进行干预和治疗，这种疾病逐渐的发展下去，那么可能会引起难治性高血压、糖尿病或者其他的器官损害，最严重可能会导致猝死哦。说了这么多，那么打呼噜或者 OSAS 到底是在什么情况下发生的呢？实际上非常的简单，当我们的气道逐渐的因为各种原因狭窄或者是完全闭合时，气流通过狭小的气道就会带来震动、发声、鼾声。如果气道完全闭合，气流不能通过气道，那么就会造成血氧的下降，这种就是 OSAS。肥胖、上气道结构异常，甚至于遗传因素，都有可能造成我们气道的狭窄或异常闭合，这些都是 OSAS 的常见患病原因。除此之外，酗酒、吸烟、年龄、性别、睡觉姿势、张口呼吸等等等等，甚至有一些疾病和药物都会改变我们的咽部结构，或者是肺的容积，或者是我们整体的一个睡眠状态，那么都有可能成为 OSAS 的危险患病因素。据不完全统计和医学调查， OSAS 的患病率高达3.93%。那么怎么预防 OSAS？ 是不是买了一台呼吸机就可以一劳永逸根治 OSAS 呢？下期为你揭晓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吗？后面还有更多的精彩哦，快来分享和关注我们吧。